老头子给你安排了新任务，准备动身了。今天咱顺了几个宝贝，你拿一个。怎么？准备好了吗？不许走！我他妈当场锤爆！这玩意儿你还当个？准备好了吗？十州城好像已经出现了动乱，事不宜迟，赶紧动身吧。这次你又想怎么取悦妾身呢？
决定了，可就不许反悔了。一日不见君，可是如三秋啊！切，待在这可真是无聊。官人，今天要买点什么呢？谢谢光临。
老头子给你安排了新人，准备动身了。嗨，您看看，你喜欢哪个？怎么不喜欢吗？人生不如意。80、80，哇！这个地方准备好了吗？石州城好像已经出现了动乱，事不宜迟，赶紧动身吧。吕氏家族的族谱，最新的一页上写着：长男昆海，长女淑英，次男。由于次男的名字被涂抹掉了，无法看清。
这次又给我带什么惊喜来了？哦，这可是……加油啊，英雄！一日不见君，可是如三秋啊。